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拍打我们肘窝的方法。我们讲心肺有邪，沉于两肘。如果有咽炎、干咳、嗓子痛、肺气不足、胸闷气短的朋友，可以进行拍打我们的肘窝。好，下面我为大家示范，把我们的胳膊伸出来，然后用我们的右手拍打我们的左肘窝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然后换我们的右胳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拍打完就可以，要每天坚持拍打49下。有以上问题的朋友，坚持效果才会最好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，谢谢。